糖尿病。那有一天，大概今年4、5月的时候，就是因为呼吸急促糖不平，就来医院就医了吼。那我们来看一下所谓心衰竭的症状吼。这个心脏基本上是身体的马达啦，它负责说把身体的血液啊运送，就是像一个泵浦一样，输送到全身去。那当这个泵浦没有力气的时候会怎么样呢？其实就是身体的各个部位会缺血。那如果是脑部缺血的话，有时候就会意识不清。那再来是心脏是泵浦嘛，当车站不会运转的时候，是不是路上会塞车？所以说肺部就会积水啊，人就会容易喘。那肠胃道的这些细胞也会容易水肿。那当肠胃道的细胞水肿的时候，刘医师拜托用麦克风好，因为那个桌上麦好像会有点声音。好，谢谢。大家好，那就是说，当我们心脏的这个泵浦没有力气的时候，脑部的血液循环不足，会容易意识不清。那当然这样比较严重。那再来是心脏这个泵浦运转不好的时候，全身的静脉端都会积水，那像肺部就会积水，那人就会变喘。那比较特别是说，这样的病人时常躺着比坐着还喘，因为躺着的时候静脉回流比较多，那静脉回流比较多，对心脏负担就变大。以心脏的波浪，你负担又大的时候，症状会更明显。所以很多病人，你心脏跟他是糖不平。那再就是说，肠胃道它也会水肿积水。那一旦肠胃道水肿的时候，吸收就会变不好，消化不良，病人就会说他吃不下，那会比较倦怠。那最明显当然是有的病人是2只脚下肢就肿起来了，那这个当然就是怀疑说心脏是不是没力气这样子。那心衰竭它其实是有点，它就是一种慢性病啦，它会反复急性的恶化。那随着时间呢，心脏一定是慢慢变老，慢慢衰退。那在这个过程中，又会有很多次的急性的恶化。那治疗好，再恢复到接近本来也许8成、9成的功能。那慢慢的变差，大部分的病人的病程都是这个样子那心衰竭的病人呢，他常常就是这里进来医院之后，他就在这个回圈里面，回家了，又喘或是要脚又肿，又来医院，然后又喘又脚又肿。在心衰竭的病人出院后的1个月内，其实几乎4个有1个会再来住院。那这个是比较伤脑筋的地方。那心衰竭啊，听起来好像很普通，的行动不烂，那大家不会觉得很可怕。可是我们用数据来看看，其实它还蛮严重的。就是说这些疾病，包括乳癌啊，或者是一些淋巴癌，那大肠癌或是白血病，5年的死亡率大概从1成到4成。心衰竭5年的死亡率是到4.8%，这是在过去标准治疗的成效下。5年也有将近5成的死亡率，也就是说，今天一旦被一个老人家，他因为第一次心衰竭、狼窜、水肿来做完医，大概10个里面有5个5年后你可能会看不到他，所以这个其实真的是蛮严重的吼。那后来就是说，在为什么会提这一些药物治疗呢？当然，我们心衰竭原因很多。喂，不好意思，那就是说，当然我们心脏不好的病人啊，有的人他是因为血管塞住了，把血管打通会改善，或者是说心脏自己的瓣膜有坏掉、逆流啊什么的，这些开刀把瓣膜换掉。可是终归到最后这些病人还是要吃药去保养。那在药物方面呢，其实心脏科已经大概有10年，在心衰竭的药物都没有新的药物出来问世，没有效果足以说值得上市这样。那一直到大概这5年来，陆陆续续有一些新的药。那这边总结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是一个安全性。这个药物呢，跟以往标准的治疗相比它可以下降总死亡率大概17%，那心血管的死亡率可以下降到20%，那再住院率是下降到21%。这个是跟有治疗的病人比
不是说一组病人我没有治疗，一组有治疗，不是，它是已经跟原来最好的治疗的病人相较之下，它还可以有这样的成果，事实上是非常不简单哦。那再来是这个康利来啊，这个也是一个心脏的新的药，那它也可以显著的下降心衰竭的死亡率跟住院率。那这两个药都发表在非常好的期刊，上一个药这个安传新是发表在新英格兰医学杂志，这是现在等于说是医学期刊是最好第一线的杂志。那这个是发表在那个刺个针，这个也是发表在非常非常好的那个医学期刊上面。那再来是这两个药物啊，第一个圈圈这个就是安传新，那另外这个就是刚刚说的康利来。在今年的欧洲心脏医学会的心衰竭治疗指引，它都把它们归到第二线的治疗。所谓第二线治疗，其实很大的一个考量是价钱嘛，因为这个药心脏是当然比较贵。那所以说，必须他们建议是标准用药治疗下，仍然有症状或者是效果不够理想的病人，那你就可以用更好的药物去治疗它。哦，那当然在我们的眼中会觉得说，虽然指引是这样写，可是如果这个病人直接能够使用，事实上并不会不好，因为事实上它就是比标准治疗还要好啊。那再来是跟大家介绍新型的糖尿病药，一个叫做恩排糖，一个叫做福士价。那这个新的糖尿病药跟以往作用的药理机转都不一样。以往的药就是改善糖尿病的胰岛性抗性，那这个药它是可以直接把身体多余的糖分从小便排出去。就像糖尿病，它这个一天可以帮你排掉70克的糖，等于是280大卡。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它就跟健达出奇蛋一样3个愿望一次满足啦。它可以同时下降你的体重、血糖跟血压。那最后造成的效果可以达到下降心衰竭的死亡率。那大概我们讲的这3种药物呢，除了第一个安传新现在没有健保给付。后面的这些药现在健保都给付了，只是当然它不一定是适用在所有的病人，在特定的情况下有适合的病人用。那目前就是有一些更新更好效果的药。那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一开始说那个70几岁的先生嘛，那他最主要就是因为糖尿病没有控制，那来人传有心衰竭的症状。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张 X 光心脏是比较大，那这些肺部白白的是肺积水的状况。那开始来有抽一个血叫左边 P， 这个是一个心衰竭的指数。当心衰竭越严重的时候，这个指数会越高。那在75岁的男性，他正常值大概要小于800。那在治疗后，左边这个大概是4、5月的 X 光，右边这个是上个月的 X 光。大概这几个月下来，当然他不是只有用药，他当然做了很多的治疗，可是基本上还是以药物为准。没有用额外其他什么，他血管是通的，没有打通血管啊，没有什么，我们就是把他的糖尿病治好，那给他用这些心衰竭的药。可以看到左边跟右边的 X 光，右边这个黑黑的是肺这个肺变得非常干净，白白的是积水，那心脏的那个 size 也有缩小，所以说这整个治疗的成效是非常的好。那这个贝贝他本身光是坐着躺着就会很喘，到现在他都可以自己搭公车来门诊跟我领药这样子那刚刚说在一个客观的数据给大家参考，就是这个心衰竭的指数它原本治疗前刚好是3400多，那最后一次就是8月的时候在门诊给他追踪的数字降到337。那就如同我说的，这个年纪的病人，他的标准值大概会在800左右。那能进步到这个，其实是有一点点出乎我的意料了。那这个病人我们最主要就是把糖尿病控制好。那刚刚说的这一些新药之中呢，我们是给他使用安传性，因为这个病人也非常有意思。他本来问说，他血管有没有塞，是不是要放支架，就是做心导管放支架，如果有，他要放自费的支架。所以检查了之后发现他的血管没有塞，他心脏不好，应该是糖尿病造成的。那他就说，那既然这样子，我们刚好有新的药，那把支架的钱省下来，所以他就想说，那就用新的药来治疗看看。那效果是出乎意料的好。那跟大家报告到这边。